两个你争我抢的吃完一堆笋，也太有意思了吧？谁都不想吃一点亏，一个抢了一半。可子不时侧头瞄靠在石墩上的艾姐两眼。艾姐不太喜欢吃笋尖尖，就扔了，一个侧身就抢过可子手里的笋。可子瞄了两眼，艾姐没有一点愧疚感地靠在石墩子上吃，只好捡起地上新的笋吃，又趁艾姐不注意回来一点。艾姐吃完对着可子骂骂咧咧了两句，然后搞笑的来了，艾姐从可子身前叼起一个，又用手捞过两个笋。这一系列动作还是在可子的注视下完成的。可子吃完了，艾姐赶紧捞起另一个笋。可子看着艾姐手里的笋，自己手上的不香了，伸手抢了过来。艾姐炫完手上的，也想抢过可子手上的。一番争夺之后，艾姐抢到了一半。可子看着艾姐被气到都捞不起手上的笋，但艾姐吃的挺享受的。可子又炫完了，又准备抢艾姐的。艾姐叼起来换了一个位置，但依然被抢走了一半。艾姐吃完，叼起最后一根坐可子眼前吃，这不专门眼红可子的，当然是被可子抢走了。艾姐想再抢回来，被可子一脚踹开，可子叼了回去。艾姐只好缩笋壳了。争夺结束了，吃完笋，不想吃竹叶的艾姐无聊到坐盆里玩脚丫子。不得不说，艾姐这姿势动作还挺可爱的。玩了脚丫子，又啃手，换一只继续啃，震惊！顶流女明星无聊到竟当众啃脚丫子，哈哈哈！决定视频标题就用这个。UC 小编认为我误取标题。这时艾姐应该在啃尾巴，还翘起脚啃了好久。走了，爬滑梯上木架了，抬脚滑了一下。爬到上面，当然是想睡觉。艾姐的一秒断电。艾姐这上班状态，用重庆话说就是巴适的柏油。